人不应假逃避，老夫团在一平静。他一心要退居自婚，我女儿家的心思想在意。总在我堂前争过好几位，我在举高七八遍，真乃事实上拍在空肺里，我字里暗淡心思静。小姐呀，与天大的心思抛一边，快不采风筝挂满天，像风筝，谁能飞将用小姐？一同那与鸟放屁，一孤儿关山千里身高飞，一孤儿悲伤细雨真情。哎呀，风筝断线了！小姐，我们何不放弃风筝，晚上一回？我到街坊买去，快去吧。这有什么好话？小姐，我们去到一位区签吧。小姐，我们去到一位区签吧。小姐，去吧。人中万事不如意，风筝断线随风飞。挂在那条石上间。正好门不闭，思想不正，我常思去。但只见秋千荡子有家里，他成面跟飞桃李艳，把花绣得江头。
些成绩。哦，我生在王家花园里，莫非是那千金就是我自妻？鲜花子落下地，小姐最好。下去起不轻易，病中轻松下关紧。谢臣地下何法？一只内子的孩子，还不快对过一笔？咦，这只孩子好生面熟。哪来我看？家面虽藏雨花笼，分明是我亲手缝。这些一送临相公，为我落在花园中。莫非是西城为人到邻家，私下送进小四通？谢臣，我来问你，小姐何事？自从你进得府来，小姐对你是何？亲自姐妹，小姐茶余茶气。谢臣不怪怠慢。那天我命你前往邻家，你可曾去过？小姐吩咐，哪管不去？送去哪几样东西？一毛一套，孩子一双，教育后生。邻家相公，林公子，林姑爷呀。哼，还不与我跪下？看此事何法？哎呀，小姐，你不要错怪人了。先生，一旁余生。哪里来的野小子，尽管私自大胆私进我家花园？哎呀，西城大姐，小生就是领早的。原来是林姑爷呀，你快下来吧。哦。姑爷，我家小姐在此。啊，小姐，小生这厢有礼了。
非婚夫妻初相逢，欲望不知所从，只见他一身穿的是我送，我心中欢喜梨花红啊，非婚夫妻巧相逢，欲话不知诉何从。一阵春风作月老，此生又是谁梦中？无言中，小姐呀，你尚未婚事心悲痛，今日里怎可相对诉苦衷？姑爷呀，小姐不言你贫穷，今日里何不相对诉苦衷？小姐啊，我知道自古黄天把草生，妇女都是势利人。那天惜春送衣来，方知小姐一片心啊，与你两家早联姻，我千金愿是你名家人，送衣做是分内事，相公你何必挂在心？不带领到外吧，提起婚事我怒气生。当年邻家门第妇，你父是愿继承恩情。自从我父身旁过，又遭大火烧家门。母子矛缠起身，家贫挑水过光阴。那一日天欢交鞭翁须为，路上迎人多谈人。说什么天不平地不平，半天落雨半天晴。女婿解放挑水马，岳父骑马来又乘。他回家找来我娘亲，必须太师要拉婚，不知何时该收银，从此两家就断了亲缘。相公啊，老夫心
听拉了魂，鱼塘吹我拍高琴，我要今日呀不做声，将魂丝丝的随纷纷。我来试试。琳琅啊，此地不能藏太冷，余生长期是非身，母心头之话多讲明，你为家禀告老娘亲，虽是你期望千金，不是欺贫浮沉。琳琅啊，挑三生呀苦烦分，你分上死生难担成，我于心诚你今后人，此事不必上楼迎，你今夜三更到院门，我三把了黄金交西城，怕是为好门西灯。他一般哟呵神不清，这次清茶做定真。小姐待我升官，受不了王金我不管理。遇了金，遇了你，你安心情痛不狂意，一旦用贵的功名，那是对的去是婚，啥才华交到门第，高头他妈去郎去，踩踩当当上他庭，不怕老夫不答应。小姐美意，小生领会。今夜三更绝不收养。谢参小姐送姑爷。是姑爷请。
貌聪明，故也怕他深邃要平正，我在那秋房里取精彩，但等王金到了时，有情逍遥独自在，独自在。三弟已经为何是城外么到来？你好像有份过来，娘躲在一边看顾明白。叶三根、张三生，这奉小姐之命来送亲。西城，你在哪里呀？西城，快叫王进进屋！为何也不像林姑爷呢？西城，你快叫王进进屋啊！姑爷，你将精彩进屋，拿去。林姑爷哪里来的武士？你是后生？我是你林家姑爷呀！你是快马的走！大代王位谁不起？尽管冒名去王境，我要告诉老爷得自己，将你捆绑到滚亭，到滚亭。事情罢了，了不成，身犯大罪要进衙门，也不做来还不休。把他盗来上县城，县城经我将王进问进你，这就你千万莫告成。王金若是思想真，所样撇去王名声。拿来，拿去。小三子，三更一到，我才此刻就走。王儿八路杀进，这倒不是将王进送到花园马棚底下，等来这风平浪静，这是不是？我已在门口送新娘，坐等更绿三生香，灯下铺新歌闻
为官上。天可不等不见光，谢成。我只写成财无妨啊，莫非是小姐一家私房啊？莫非是今夜写成领导上啊？莫非是他不知道集中营啊，严加管教不肯放。西昌，西昌。谢成，哎，谢成，谢成，谢成，是。前世谁我闻非不善，心情慌啊！无端引来我一场啊！把天小姐请襄阳，为吾写成诗题唱。千万留不得，陪人尝尽要受冤枉。我急急忙忙他远去。定去并购有为，送那领走的。心慌意乱为家暴，娘亲开门，娘亲开门啊！我儿死城门，老娘心不宁。娘亲开门啊！儿啊，身个不雅，你见往后此而去。娘，快把门关上啊！关门。哎呀！你为我闻生死血，娘，大事不好了，出了事。
闻他叫，神明观天真得了，王臣老臣心惊掉，此日内中有蹊跷，平川是妇女同门四道鸡呀，四杀丫鬟十全套。娘，儿啊，你不听为娘可劝告，等我破好何时早？娘，儿啊，你快到内房把血衣换下，娘，快去呀！我对天主告恩祈祷，但愿得上天保佑，祸不瓦岗。王府称臣你兄中营衙门有令下，令家去杀分子。是谁应？是谁应？看不看嘛？是谁呀？开门开门！哦，来了，来了，娘。我来问你，这门上的血水是哪里来的？这或是你杀死王府衙官谢琛？他生死慌张，言语自误，便是凶案。是。那晚我与水一见，岂有失身影？水意再作证，平时杀人案，抓他进衙门。有。妹妹喜公祖娘娘，当朝国舅有为皇，保证朕罪去方良，抬棺开封。
将圣安带上堂来。是。小生林兆德叩见大人。林兆德，你为我深夜闯进皇家花园，杀死丫头西城。哎呀，大人，小人冤枉。门上有血书印为证，内王有草菜血衣一件，你万根递来。大人，小人有下情用兵。讲。林王两家朋友情，早得与小姐赵灵英。这位今年我家病，那王城司里要拉婚恩。那天我家为放风筝，花园里巧语往前进，相见不忘夫妻情。他让我去宁在山根，我夜半没喝，进园门不知何人杀西城。得到市场心有惊，闻声线小说已经，慌乱匆忙为家营，敲门贴上写手印，句句言语都是真，万望大人伸冤情。一派无言，以后平身。有小姐书证，经查一字，经查言在后此，就在小生的身边。呈上来。是。禀大人，想在王府花园查案之时，在死水旁边也是得经查一字。哦。四边也有警察在，西城分明是女孩，哪里来的假警察？世上不正万他贼。凭空争来上精彩，都叫我心头非你猜。思前想后才明白，我是经他们放心来。说什么夫妻有情爱，恰原来是妇女传统将我害。怪不得西城是在花园内，怪不得想呀故意真精彩。我阿贵不听儿娘亲劝，到时间我死的落梦是早林兆德，你招是不招？我无功可招啊！来呀，有。投下去这当40大板。是。大人。投下去。每在海明生盘菜，因而有了替死鬼。老爷命我送上子，放大胆子，共当来。谁
本市场公道。奉我家王成老爷之命前来送场。当下等儿。是。兵大人，王成差人送上之前来。哦，想那王成乃是本人随父，此案插在他家，看他是何当殿。命他上堂。上堂。是。小臣张备战叩见谢大人，将长子呈上来。打开帐子看分明，恰与李旦送上门。传家之宝金无病，孝敬国舅谢大人。只为穷须杀西城，留在海民财不清，万望公堂思念因，早日此战早成心呀！皇城故人礼上门，我这里神山开枝祝神情。你为其禀告你家老爷，就是长子隧道，谢大人是为秉公判断。是。李旦大东谢操心，法为逍遥路英雄臣。来呀！哟，带凶犯，带凶当得我避开月郎心痛谁呀？应招的你早是不招，我生在冤枉遭害，只看那皇城在帐子上面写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让你花园退婚，听当退婚，万罪行，杀死亚头西城。哎呀，大人且慢！你几位百姓父母之官，sú当生活，这个要百姓这个明白，讲古清楚，纵然有罪，死而不冤呐！讲。小生本是得苏北，国际无力真杀害。倒是贼你心强，色胆包天。凭着领悟因为苏端正，足与乡邻苦成泪。寡妇难瓦克，知人知面不知心。杀生杀人为了财，家中苦有张银财，若是小姐养我来，夜半正为院门开。神明不是孩儿戏子，大人啊，
你深入开封要明察秋毫，为民伸冤做自裁。自开，学医生引发证据罪犯更强逼，这一步招来难免别有自苦。冤枉难招啊！来呀，他应死狠。安听用言，我心担惊混杂死生人，怎能成？今日里我招人开工，才是善啊！不招只怕也命难人。今朝的你早死不早，我招，我冤招了。华公上来。虽然我比从前进，然后是到自该问，血草阻挡三严军啊！两旁衙役是杀人，归住了堂下人，要想伸冤万不能。走。要去见去。是。冤枉啊！谁敢大胆报效公道，红了此去！冤枉啊！王爷。
夫妻花园围，压定三更去人来，与谁知西城凭空遭杀害，琳琅花园生繁彩，恨的是闺中女儿难成为，公堂无法去责备，我恳求老父做主宰，他恰是张龙中央屋里财。去哟，何事惊慌？不好了！姑爷生晚上生财，老爷是一份厚礼金衙内，孙家之宝金无比，喜之其真无此美。望尘风景思故事，无病地下可明白。西草虽为乱花谁？你得逞强！今日里已是三刻要分战。小姐醒来，小姐醒来，小姐。去哟，你速去准备相州之前，我要到法场祭父。啊，这怕老爷不许。事到如今，他阻我不得，去吧。是。小姐，老爷来了。今日穷须发长战，明日新贵登门来。女儿，今日非年非节，女儿为何因此大礼？今日里女儿要出归门，发长衣，3举3杯祭父君。你离这贵门，怎知此情？夫妻关心，岂可不分？这间听到一婚，宁王两家断了情。弟弟父与翁婿女，女儿恰与夫妻近。兄门列序，审他何来？煞非两家早联姻，京城里琳琅那位周司仪？
犯罪，是有应得。可问衙门不公正，金银财宝能骂名。可怜他家贫子稀少成文，与里夫妻冤难伸。莫非是女儿子情风雨，丰年赐予留英情。万不能早得为人少得意，穷极无了乞讨心，谋财命杀邪尘。今日穷鬼要受刑，怎可别家攀高亲？王家爷爷再有计，发长疾苦难容忍。我当庭之言不必跟，你徒劳看实怕费心。我要去，要去，定要去，不能，俺不能。今日弟弟不放逸，女儿宁死了残生。小姐，女儿，小女，小我女心情倔强，今日只有让她见王发财。好在我是一个穷鬼送命，日后只会为心专一。秋月，你为小姐前往发财，祭奠完毕，速速归来，不得有误。是。
是啊这为我儿把冤生，告别南北衙门口，恨的是冤上转过多少手，世间情关哪里都是些草事不久，从不一人看出头今朝父子要斩首，顷刻之间就命难留。可怜我只有找得淡定子啊，怎不叫为娘痛心方才听得有声传，这套是帮他曾放粮为曹州，我特定愿唱兰江听得一时将儿救，你这老人家好不孝敬，怎么将我家小姐上套山的？小姐，去哟，快将老人家扶起。哦，小姐，老身有要事在身，官路匆忙，将小姐上到这里都有得罪。不，是我官路匆忙，将老人家葬到余地，方不见光。去哟，快官王发财！且慢，沈家御史牛都江，小姐，我看你身穿孝服，前往法上，不知几点何人呐？何不讲这与你无关？今日法上战办，乃是我儿遭的故儿相分呐。原来万事伯伯在场，媳妇与你，却又拜见老夫人。你
陈伯伯，莫非就是王氏千金？真是媳妇，上来与我啊！小姐，小姐，一见前程怒气生，父女传统伤良心，拆了婚姻不怕许，外用到极孩儿伯伯息怒，媳妇与满腹应尽，待我将喜禀告。只看不看错心张有情，花言巧语谁相信？我乱叫高堂有竞争，哪有功夫教我听？咋子唱自高得真，深情愿往后重生。转恶分明讲公正，你们妇女要做高下臣。啥子唱自高不正，愿人海的儿送命，老身总裁是救天哪，做鬼也要高声恨，伯伯，伯伯请问，伯伯请问，林家将你当财神，不必再往法上引。去哟！伯伯不知内中情，令昂种子我的心。去哟！随我同意。不许以汉人失望，得等五子三卡好跑三声，神头落地。大人开恩，正需亲人指点。琳琅这管乱唱发上。我家小姐王氏千金前来祭奠姑爷。好，用力一指。
郎与无比，花园香呀曾明了，不是夫妻关同样，我亲自真为到发长。一块我满身都穿小衣裳，来到晚霞做新娘。大爷仔细想，小姐恰是真心肠。当初集中一语啊有花园香呀人明亮，他无定身为身穿小孩，我又何必到发长？小姐呀，
上，我死儿留下白发娘，望你照顾能做样。第三章，我死儿，你莫再为我太悲伤，愿你嫁个是一郎儿听我跑一声响，我这段官场不自长，小姐呀，花枪举万旗鼓也不能弹动故事光。琳琅夫君心等待君，夜里老板在酒楼，琳琅啊，你身后只是牡丹园，白发婆婆我伺候。万里银河头北京，我连酒带礼渡京口，小姐呀，你是自演的是少爷，找得关键才心疼。夫君在饮2杯酒，双手发抖酒花楼，琳琅啊，你我手相这半杯酒，难配夫妻到
林郎，林郎，怀里狗二杯酒，酒扫里东吴迎小儿，小姐呀，酒成半杯我也来，我与你为人夫妻永分身。夫君连饮三杯酒，夫靠知己心山头。林郎啊，可问老天无理，摔了自身不报应。林郎。怀里狗三杯酒，酒色情来我里外里，小姐呀，今生不愿再聚首，但愿来世再配家。我啊，耳边听得儿声旁，父子即刻聚来当。只见那鬼子手一旁这刚当，吓得我三魂六魄飞涌响。小姐，快叫个几碗接过也吃吧啊！我心事叫李子草，怕听耳边三声唱。林郎啊，但等你吃完一下儿，再要想梦见不到。天边孤船狂风起，飞速之人惊乱草啊！天哪，莫非你也知林郎受冤枉？那为何天下不公道啊？
道为何发上外语眼神？禀大人，祭奠尚未完毕，正在吃饭。催他快些。是。大人谕令，时人将到，祭奠完毕，速立发葬。喂。为子是深深才家，我这里心惊肉跳，狂风起，飞速之身，倒不是世俗本番。满开刀，对吗？我临死一口祭奠完，你狠心将手所将外刀。高一碗饭，顷刻下咽，遇啥说必改变调。只因为法场不占其完整，我夫妻呀多见一面也是好。小姐一片苦心我出轨，倾诉找得我出宝，总有十数千万里啊，王法世上完不了。尚未完毕，为何这张时间先去看来？是。啊！杀书包饭，禀大人，这一女子杀书包饭，突也是人。大胆女子，将她滚出法场！且慢！小女子晚于一知几分，尚未到过，休得啰嗦。自不让我到过几分，我死也不离法场。好，用力一动。在未婚佳期，往事千金，生计琳琅早得，哟，两家与你定亲，指望结老长成。西陵门连年爬落，挂王家设计新生，门无预备，贫富不等。老夫死里屡相会呀，退婚。
且身经中常思几足夫君，珍惜天赐良机，还愿见面，相压曾经。谁知凭空忘我，写成悲伤，深怨难舍。而今乎你跑了清兵司机，离了八方娘亲，可怜我未披嫁衣，先穿小裙。哪来同往新婚之乐，未发长死别之际。呜铃郎，君子远则真他黑，永难分明。且憎天长地久，无日可及。可也神王天与掩护，口非于理，教也神王天与而护，我不自问。催他快些。是，大人谕令，快些。呜呼！官府自身新贵，王法无与分称。经不起夜饮，比公傲不知三考罗文，却当成早，欲哭难分，发长破绽，晒了命。几文分明是在高声喊冤，来呀！是，将他关城发到。是。此人一刀，命炮开刀。是。刀下留神。毛大人有令，留乡山外，谁攻为靠，先战监斩官，二战刽子手，一并同裁。丁大人、包大人有令，留乡人万，谁官为抗，先斩监斩官，后斩刽子手。包子，包大人到。娘。
头都是风不息。带领走得上好。是。天帝大人，小人冤枉。你既是臣深邃冤枉，遂将实情说来。大人用兵。灵王两家本有情，早得与小姐早联姻。这位青年我家兵，那王城司里要拉婚。那天我较为放风筝，花园里巧遇王千金，相见不忘夫妻情。他让我去宁在山根，我夜半没喝，进园门不知何人杀西城。要在世上心有情，闻声鲜血若已经，慌乱匆忙为家营，敲门贴上血手印，句句言语都是真，万望大人伸冤情。既是冤枉，当初你为何挖苦造成？大人啊，是因为公党不由我身边，先当事实最容易。是狼是虎必得紧，我本着死生真恩臣，可怜我也无凶器而无政治，却当陈朝定罪名呀。却以一件做凭证，门上还有血手印。血迹本是转上身啊，怎能一口就压定呀？前因后果仔细猜，临早的不下英雄的神，一面之事难做贼，来在公道在位往前进。往前进上当。往前进上当。往前进见过包大人。往前进，当先万岁，你可认得？是我未婚丈夫林昭德。往前进，我来问你。3月初3夜三更，你可真想呀走得去黄金？听说林家都贫困，曾经聊表夫妻情。半夜三更爱人命，你在闺女可知情？包大人，林郎本是一书生，知书达理，
里讲？终于国君谢大圣，传家之宝金无比，王城风景写分明，写草谁为乱破衣，只落得山上家山远难生。国君府中去事情，起来！谁敢惊动我皇亲？堂上凡人你不问，境外圣子太空恨。少一马发了恨，保证其为去往亲，往亲堂上既说与公人，去给府中去事情，暂且委屈些往亲，查问回来去分明。告辞，哪里走？回府。此案上里与定理，你残枪，他动自上一棒去，往前进。你压他花园去望京，可与红为走并非，怕一般哟胜不起，警察一直将他整。后来警察哪里去？落在四边是不真。哎呀，大人啊，那一三跟我去望京，花园早是休息城，警察并不落下地，常在身边在家门啊，几位对赛何此方？千番声当响长声。既然警察与良知，始终定是与你们。王千金，你吃人来，哪知警察是你所证？林兆德，你吃人来，哪知警察是你所等？两人都将一插身，可见所生是真情。再知差儿聪，再知差儿轻，轻的差儿家，重的差
系诉衷情，哪怪大家与儿听？既是花园压成金，现在情义必定是王家的神。好，嗨，希望王家长问，俺在3月初3经过花园与凶杀嫌疑罪都带上讨来。是。临早的残阳下雨，望千金倒下后生。兵大人，张我隧道，传家之宝金无比，请大人估摸。王称我姬，血草女儿与虎娃苦结哼！临早的花园杀了人，就该发上此事因。王称送我金无凭，礼上往来何作人？报等。你说此案有冤情，我问你，真凶是何人？交出真凶安身情，万把事情做怕人。你交不出真凶是何人？冒犯国舅赔不起，告辞哪里走？上天追本身上，好，好，好，深情约定再结局，到那时，只怕你魂中忘川难。王家念你审问，带到，带上堂来。是，带上来。公堂上话，心胆惊，举案从地要雷城。见过包大人。可是报名上来，衙官求用。马府张备战，3月初3之言，金德花园为了何事？禀大人，我与西城同是小姐，贴身衙官，那夜3更时分，不见西城回来，奉小姐之命到花园寻找，谁知他已被杀在地。你呢？哦，小人乃是王家马夫，白天藏在花园马棚之内，所做何事？割草为马，割草为马。这里有警察一字，你们可认得此是何人之文？小人不知。哎呀，大人，这只警察是我丢失的。
何时丢失？所有以前哪有那天？记不清楚了。丢失之事，可曾前来见过？夫人，可曾前来问过？叶夫人，大人，我想起来了，那时长辈咱前来问过。哦，他问你什么？我看他的精彩灵巧得很，问他是在何处买的。后来检查，却不知去向。是，他经过检查，却退色不知，为这话事何必心虚？他等长辈在，你花言体听，岂料到心，加差一字，偏去往贼，识破贼下，实施血贼，精神当上，万不走啊！哎呀，包大人，都到你前面无私，为官亲生，怎能给扶贫扶居，冤屈良民？早啊，学以受刑，难以作证，一纸警察，怎可为凭？是啊，小人这为做事凶杀之事，哎呀，拜望大人明察。包大人，你靠满朝审判，多以待到，万事难问真凶，先查到有一股，自以才此。好，你到将来，你靠满朝审判，多以待信，只是万少一人，怎能此人上得堂来，问出真凶，就能一日反掌？后生谢臣。生死怎能万问？定儿何必再生？小心我也傲苦小宝灵机一通妙计将两人分解举押，明审再审。是。高人，且慢。此案尚未了结，欲劳谢王卿参与克服。报喜在，请往切进后道问话。是。无恨过来。
逍遥法啊一身轻，才知法上来保证。方才当上一翻腾，我心惊肉跳不稳定。哎，陈女士富平生，再大本领生不起，生不起。张备战，张备战，金子大哥，哎，金子大哥，张备战，听说此案明日就可审请，就没有你的事了。明日就可审请此案。包大人英明果断，明日破案，你就可以出去了。明日破案，明日出去。哎，张备战，听你口音好生耳熟，你哪里认识啊？陈州。哦，这就难怪，原来你我是同乡。金子大哥，你也是陈州人士？哎，你身在哪里呀？陈州南乡。哎呀，真是越发的巧了，我的老家也在陈州南乡。哎，看的与同乡。这些民间小金大哥还被塞住，里里外外外望杂役。大哥莫非言少？好。哎，张大哥，带我去古戏剧来，我们饮上几杯。这里起居怕与不便吧？哎，莫上不莫下，只要有件话，什么都不怕。哎，想不到在这里碰上一个同乡，哎呀，真是凑巧。他是明日就可审请此案，难道我的行动已被困穿？待我被他饮上几杯，吞听口风。大哥，好，大哥，请坐，请。来，大哥，我来。好。张大哥，请坐。滚！来，请。张大哥，今日我心中高兴，我们来一个不醉不许。不醉不许。来，滚！来，再饮一杯，再饮一杯，请。金子大哥，你说明日就可审请此案，不知这扶贫扶居是何端哦？哎，包大人为民天下传，本是神仙下凡转，下凡转。他自从开封做了官，审过多少副头案，麻花娘子从外问，民间远近他要管。李太后寿却18年，宫中奇案他能断，10断阳，2断阴，身份归文也有权。只要将血仇带上堂，这杀人的凶手难隐瞒。哎，张大哥，举刀翻开了，举刀翻开
到饭，去到饭，去到。张大哥，我看你有些喝醉了。我没有醉。张大哥，待我再去鼓些酒来，我们来一个不醉不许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待我再去鼓些酒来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青色宝珍，扬声应对，无敌心吊带从里不爱。西城贼呀，你不能保在面前诉真。同是基地永不断啊！凶手不肯真情讲，我伴奏写成鬼文样，骗得儿子路口风，可谓琳琅甚冤枉。这是诚心进化，依照外子旧模样，下为我披律散发，真宁想，真宁想。可记得3月3夜上根，乞讨信往进场，杀切成一命往下斗手，上天亮。你是陈弟，听我讲，那夜里我发现高声喊要起红阳，我不杀你就难下场，难下场。杀身去给明泪场，报公面前甚冤枉，甚冤枉。快放大帝能快放，王今晚你也不放，也不放。300两黄金哪里藏？马公背后地下藏，县城面前难生活。他有欺骗见孽王，见孽王。这次你们在民心不良，害得我夫妻好凄凉。他受尽牢狱苦折磨，我抛头露面几发长。杀飞来了包大人，冤成黑的何此讲？我咬牙切齿将承担。武臣，你看我是何人？小子，张培赞，你走得好！
会战王成，你们才真屈辱，均以招供行罪，听候奔赴法楼。正邪事故同并谈，立法高级判为真，张为战，花园住在沙溪村，道义一名，王成还是回公民，虽见实用才加深。哎，有将两人押了下去。是。薛超，想不到在五头公安也一个三落杀城。你代办开封府，不理民怨，吞赃枉法，乱加审判，发配边关出去。呀！如今安庆一名，本府传令，令赵德无才释放，母子团圆。另外王金300，上级在他接待两人，以他王千金成婚。